23岁小伙子突发咳嗽、咳痰、气喘，反复发作1年多。23岁的小朱今年刚刚大学毕业，本是大好年华，却见他整天闷闷不乐。原来1年前他受凉感冒后出现咳嗽、咳痰伴气喘，咳白色粘液痰，偶感胸闷。一开始以为只是感冒咳嗽，没多在意，但是吃了好些天药之后，咳嗽也没有好转。到市医院一查，医生说他这是咳嗽变应性哮喘，按咳嗽变应性哮喘给予激素治疗，长期吃激素。小朱更发愁了，因为激素药物导致满脸的痤疮，还有愈发圆润的脸和臃肿的身形。关键是咳嗽还是没有好，咳嗽哮喘治疗后症状反而加重。小朱很发愁，咳嗽症状却没有减轻，反而一天天加重了。最严重的时候，晚上甚至睡不着觉。就是这时候，医生给小朱开了一种口服激素药片，对支气管哮喘有很好的作用。小朱用上去之后，咳嗽很快就好了。可是这个药副作用也多，长期口服可以引起痤疮、满月脸、水桶腰、高血压、高血糖、低血钾等不良反应。医生原本说这药只是短期用，等症状缓解了可以慢慢停药。然而每次一停药，过不了10天就又开始咳嗽，反反复复。慢慢的，小朱脸上开始长痤疮，脸型也越来越圆，体重也慢慢往上涨，苦不堪言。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小朱咳嗽哮喘一直控制不好？凶手是烟曲霉真菌。小朱这才到当地最出名的3甲医院就诊。呼吸科的医生在听了小朱的病史后，将他收入院治疗。住院期间，医生给他做了个烟曲霉素发型皮肤试验，结果阳性，同时血清总 Ig 1000纳克每毫升，烟曲霉特异性血清 A 也升高。结合小朱的病史、肺部 CT 等辅助检查，诊断为过敏性支气管肺曲菌病。这是一种由于曲霉菌定植在支气管后发生的一种复杂的过敏反应，可引起哮喘、咳嗽、支气管梗阻、粘液嵌塞等。反复发作可导致支气管扩张、纤维化和呼吸功能损害。曲霉菌在自然界广泛存在，引起肺曲菌病的90%为烟曲菌，主要为外源性感染，绝大多数为经呼吸道吸人大量曲霉孢子所致。烟曲霉侵染棉铃和苹果等，引起果实腐烂或寄藏于种子上。医生，过敏性支气管肺曲菌病很容易被误诊。小朱的最后诊断是因为过敏性支气管肺曲菌病，一开始非常难诊断，年轻人罕见这种真菌感染。这种真菌感染临床表现无特异性，容易误诊为变异性咳嗽、哮喘、肺炎、结核等病。临床上需要注意肺部 CT 的特殊表现，如中心性支气管扩张、高密度粘液栓以及纵隔淋巴结增大等特异性影像学的表现，并且该病患者常伴有喘息、咳嗽病史等。肺曲菌病在我国以往较少，有报道1949年到1972年的全同总病例数已为47例川，但近年来由于造血干细胞、器官移植技术的广泛开展，糖皮质激素、免疫抑制剂、广谱抗生素的长期应用，肿瘤、HIV 感染病人增多等原刚，本病发病率有明显上升趋势。小朱在联合了抗真菌药物治疗后，小朱的口服激素使用量慢慢减少，最终停药了。现在光靠原先使用的抗哮喘药物就可以完全控制哮喘症状，脸上的痤疮因为停用了激素，慢慢的也好了，整个人容光焕发，一个字，帅。